樱桃素有"早春第一果"之称，引种近30年的晚熟的樱桃已然成为新疆喀什地区水果市场的新宠。樱桃种植让果农过上了小康生活，也带火了乡村旅游。近日，记者在莎车县樱桃种植最集中的区域米下镇樱桃园里，看到樱桃树红灿灿、黑黝黝的果实挂满枝头。果农艾买提尼亚兹·玉素普正在自家的樱桃园里采摘樱桃，满树的樱桃让他脸上笑开花。尝到樱桃种植甜头的他，今年准备再多承包点土地种植樱桃。我们种植樱桃好，日子越来越好了。我们一年的收入希望多个钱，我们家里有一个自家车，还有一个出租车，还有一个降神机，今年还打算买一个出租车。相较于其他产区，喀什地区由于其地处北纬37至39度之间，冬季气候温和，水土光热独特，所产果品品质优良，产品远销北京、上海、广州、深圳等城市，极大地推动了产业发展。据新疆农业科学院园艺作物研究所研究员龚鹏介绍，樱桃素有春果第一枝及果中的珍品之称，它成熟期早，在喀什地区引种成功，填补了这一时期鲜果的空白期。我们这有很多的建了很多的温室，我们现在主要的想推广呢，就是设施樱桃。设施樱桃这样推广下来以后呢，它的价值会更高。在4月份就能上市的季节呢，在全国来讲呢是空白，没有水果。当地村民通过种植樱桃开办农家乐，旅游观光实现了增收，也为村民提供了新的就业机会。下马勒巴格村支部书记李新敏介绍，樱桃园每亩产量在500至800公斤，价格40至100元不等，种植户的收入在3至5万元左右。这个通过我们樱桃种植啊，我们带动就业啊，这个自主择业啊，900多人。目前我们已有16家民宿啊，就在樱桃园落地。我们经过研究，在明年之前，我们计划达到20家。在新疆莎车县，已经形成一村一品一特色的格局，樱桃产业成为发展乡村休闲旅游、推动乡村振兴的大产业。特色种植业助推阳光旅游业，边疆民众的生活甜蜜欢乐。